手瓢来右手铲，会做饭的男人最性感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米，我又来了。秘制鲫鱼要出奇，四川特产藿香鱼，高温油炸骨头酥，鱼儿进嘴吃不出。开干，准备五斤鲫鱼。今天偷过懒，老板娘处理的，先洗一盘菜。现在的鱼鱼子多得很哈，但这个鱼子吃起巴适得很。尽量还是少吃哈，劝君莫吃三月鱼的啊。我主要好这口，尽量把这个黑毛去一去哈，别把鱼子整散了，这个黑毛就清理不干净了。但是没得法的，想吃鱼子。干啊，花椒好入味。现在把鱼腌制一下，盐巴、料酒、葱片、姜段，轻轻的抓，不要把鱼蛋抓散了，然后腌制入味就可以了。这些鱼全是我们的本地鱼哈，人家喂在田里边的，一尺一斤哈，这个比外地鱼好吃多了哈，就是稻田鱼。腌制20分钟，准备点藿香叶切碎，这个是在起锅的时候放哈。小葱、芹菜切碎。葱姜蒜全部切颗颗，切点小米呢，增加点烂度，切点泡椒，泡椒有条件的可以放点酸萝卜、酸豆角，白水和花椒。阿哥点火，要得开干。反正我是倒以后就是记忆了。热锅凉油，撒点盐，避免粘锅。下鲫鱼煎一下，沾到两面金黄酥脆，捞出来备用。再放点猪油，混合就更香哈。猪蹄往下豆瓣，炒出红油下炒料。水洗后加水，下鱼，小火煮个5到8分钟就入味了。放点鸡精就可以起锅了。放点小葱、芹菜、藿香，有点芡，浇到鱼上，再撒点藿香。一份非常具有四川特色的藿香鲫鱼送给大家，感谢各位的点赞，谢谢大家。来，王哥请客，要得开干。我站上吧。哎呦，我坐吐了。哎呀，看鱼蛋，鱼蛋吃些巴适。哦呦，来来来，那要是鱼嘛，就是蛋。哦，这蛋吃些爽的，蛋儿烫烫。哦呦。非常浓郁的这个藿香味道哈，兄弟，你去买吃鱼要买只香菜，嗯，跟牛肉要买只香菜，你好点买只哈。这样一口没得爽哈，嗯，这个藿香鲫鱼是我们吃鱼很经典的一个吃法啊。是不是只有四川才有藿香？
酒汤还下饭的不白了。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了。如果喜欢我，要喜欢粉龙才，请关注我们。我是阿米，我是阿文，我们两个人，拜拜。